好，下面我们现在看的是第四题。第四题本身我们要寻求到的是 f(x) 最高函数是两倍的 x 的5j 的麦克劳宁整根是所谓麦克劳宁展开式，就是在零点展开的泰勒展开式，所以我们可以先找出它的导数。那么 f(x) 当它是 2x 的时候，1j 导数本身来讲的话是给2，2j 导数以后来讲全部都是给0，3j 导数也是给0，那么4j 导数也是给零，5j 导数呢，本身来讲也是给零。你可以求到第6j 的导数，要计算余项的时候也是给零。那么把零点带进来，f 零是等于零，f prime 的零是给二，f 大 prime 的零是给零，3j 导数零也是给零。4j 导数的零函数值也是给零，5j 导数的零函数值也是给零，6j 导数的西值是给零，所以我们会发现到的是，两倍的 x 本身就是给零，再来加上 2x 减掉零，再来加上零乘以。2j 乘，再来 x 减掉0的平方，再来加上 3j 乘分之0乘以 x 减掉0的三方，加上 4j 乘分之0乘以 x 减掉0的四次方，加上 5j 乘分之0乘以 x 减掉0的五次方，再来加上6j 乘分之0乘以 x 减掉0的六次方。事实上，它本身来讲就是等于 2x 本身。